讲我们的内容。好，那么这块是说在以太坊的时候，我们其实是把数据链路层又分成了两个子层，一个叫做逻辑链路控制子层，另外一个叫做介质访问控制子层。它其实是在做以太坊协议的时候用来区分的。那这个地方我不需要你们了解这东西是干嘛的，不需要，但是我需要你们把这个名字给我背下来。这可不是麦克地址，OK，在局网内这东西叫做介质访问控制子层 MAC，OK，上面这个叫逻辑链路控制子层 LLC，听懂了？其实指的其实很简单，这个东西是对上的接口。一般情况下，这个呢是实际完成数据链路层工作的，比如说ARP 协议啊、RARP 协议啊，都是靠它来做的，能听懂？但是我不需要你知道，我要求的你要求的就是把它给我背下来，把这个名字给我背下来。听到了，这个东西在有些的笔试题当中是有的。OK，注意这是局域网协议，只针对局域网生效。听懂了啊？好了，这块是不是说了一下这个介质访问子层的这个作用？OK，其实我还是说，我不需要你们详细的知道，你们只要知道，就它实现的是我们的具体的功能，我们数据链层具体的功能，比如说封装、分争、拆帧。OK。那肯定麦克地址组的好，ARP 协议是不是都在这一层？能听懂？而 LLC 子层呢，只是对上的接口，只是对上的接口，建立和其上层的接口。OK 啊，上层接口，知道这个就可以了。能听懂？好吧。但是要背的是这个名字，这个名字可不太好背，可真不太好背。我现在也有点忘，原先能记下来，现在也有点忘，所以你们要把它背下来。听到了啊？听到了。我再说，我们出现的所有关键的核心的这种词语的这种单词要背下来，否则面试去是不是都有可能听不懂在问什么？当然，我说实话，这种东西在工作当中用不到，它不像我们说 IP 地址，工作当中是不是天天就碰啊？这东西只是一个逻辑概念性的东西，能听懂？甚至在实际工作当中就找不着这个层次，没有，只是一个概念。所以去面试，面对面的问你这个问题的可能性没有。但是，笔试题当中有可能会有，听懂了？所以小心一点啊，没什么大错，听懂了？能背的话还是尽量一下，可不可以？可以吧？我说清楚了它的作用吧？OK，啊，好了，这块是不是说我们昨天说的这东西了？局域网是不是有三种托管？总线、环形、行形，这种是不是都是比较古老的？啊，它是不是有这种接线的这个距离的选择？各位，距离不是固定的，为什么？它的总线有这个总线是同轴线的，但是它有粗矮和细矮之分。比如说按粗细程度，它的这个接线距离是不一样的。OK，但是它有严格的距离，就是不能小于一定的这个米数。比如说一般是1.5米，不能大于一定的米数，只能在这范围之内。这很恶心，这种东西不起来，所以早就淘汰了，现在已经完全不存在。OK，听懂了？那各位，在这种托普当中，它既没有交换机，是也没有什么中继器，当然是也不存在 hub 之类的。它是不是完全是什么？这个电脑是不是通过同轴电缆，在这上面会有一个 T 型接口、T 型卡，直接通过这个接口直接就插入中间，能听到？那这种情况下，那个 CSMACD 就变得异常重要。没有这个机制，这个总线性是无法进行数据通信的，能听到？CSMACD 什么？载过监听多路访问，这个技术虽然基本快淘汰了，但是这还是一个重要的概念啊！记住，听到了？好了，那在总线性当中，这些东西都会变得异常重要。OK，那好，那硬盘环呢？我说，其实它跟刚刚那个东西差不多，但是它采用的是不是一个虚拟硬盘？啊，谁拿到硬盘是不是才能说话？啊，硬盘是不是在整个网络当中转？各位，在我们目前的公司加入网络当中，你们都不会再见到这种托普，OK？它也同样不需要什么交换机吧、路由器吧，是不是都啊？不对，路由器、交换机，然后集成器、中继器这些东西是都不需要，OK？那我们现在用的是谁？交换机，其实它画的这个是个 hub 集成器，看到了？但是我们现在是不是全部都用这个交换机，是不是取代了这个 hub？哎，你们会发现，咱们一些这种
讲原理的图，他讲的这些东西都非常古老，你们发现了吗？我们现在是不是没有卷积天线？用的时候都是交换线啊？为什么我们用这么古老的图？说明什么？第一，说明我比较懒，我是不是不愿意去重新画一个图？第二个，我们的技术是不是相对来说比较固定？什么意思？几十年过去了，它是不是基本的东西没变？只是把交换机换了一个集成器而已，没把集换器换了交换件，所有的基本的核心原理是都是一致的，所以没必要更新。OK，我们所有讲这种网络基础的书，你们去看，出版日期都非常远，非常早，到现在基本没有新的。原因很简单，没必要，没变过，不都一致的啊？听懂了？啊？导致什么？我们在大学里讲的这些东西，如果在大学讲这些东西，我们网络专业有可能会讲，你会发现它的出版日期都是80年，甚至更早。就跟那时候我们学那个大学里，我们学医的，学医的时候一般不学，但是我们也学 C 语言，学计算机基础。那个书是谭浩强写的第一本书，然后那个是80几年发布了。我说这玩意儿也讲，当然我说。大学讲的这些东西，尤其是一些非专业的院校讲的东西，确实是。你说我学计算机的，他讲的 C 语言编啊，学医的讲的 C 语言编程干嘛？而且那东西学完之后，他啥都写不了。C 和 PP 不一样，C 是一个底层东西，它是基本写不出来应用程序，它不像 PP，学完之后是不是就能写网站？那个东西是什么？要不然就写驱动，要不然就写底层的非常重要的，但是这种算法。但是上面是不是要加其他语言才能加一个外壳？比如说做图形界面，你底层那边 C 写，上面的图形的东西 C 是不是实现不了？你得用 VC 或者用其他的语言是不是来实现？能听懂？所以导致什么？学完 C 光学了基本语法，就写了 if for，就学了这个，然后学了个函数，然后呢，他和强的书也就这样，讲个指针，然后指针还没学明白，因为那东西一跳来回一跳就晕，然后呢，学完之后屁也写不了。因为它就不是用来写程序的东西，或者说写应用软件的东西，它就是写什么，写操作系统的，写底层的，写驱动的，明白？那我就很难理解我们大学为什么要来它来做基本教学。我们说 C 语言非常经典，没有问题，但是它很难勾引出来学员的兴趣，为什么？我看不到结果，对吧？那我们讲反而是什么？讲的 VC，把它这东西淘汰了。比如说我们讲的 PHP。这种东西它反而是会让我的学员感到兴趣，为什么？我实际工作当中用到网站什么就这样，我学了一个月，虽然写的不咋地，学了2个月，但是我是能写出来。哎，网站和网站差别还是很大。我说过，我一直在说什么？低访问量网站或者说单台服务器和一个服务器集群用到的是完全不同的技术啊！你学了2个月能写一个网站吗？咱们学员2个月之后就能写一个第一个项目，能写吗？而且独立就能完成，能写吗？能，但是后果是，能支持200人访问问题不大，超过1000人就宕机。这对真实的服务器来讲可能吗？能听懂啊？它是只是实现的功能，但是他有兴趣啊，对吧？他远远比什么，去讲什么 C 或者我们还有我们专业里的，就像你们可能还讲什么什么加密算法。讲哈希算法，我不知道你们讲不讲，然后讲这个，强电弱电，讲电力原理，然后那个波形原理，这我说实话，这些东西如果我用到了非常底层，我变成一个世界顶级的工程师，我要去研究架构，有用吗？当然有用，但是我们绝大多数人应该会到这个层次吗？绝对不会，学这东西只有一个后果，就是什么？对，把他的所有的学习兴趣是不是全部给赶走？然后呢，把核心的真正毕业之后能够工作用到的东西，比如说 Linux，我们就讲一个学期。哎，现在大学也讲 Linux，哎，尤其是一些专业的这种计算机院校也讲。但是呢，它第一，咱们学校大学的这个管理委员会，咱们国家的这个管理委员会，它推荐的 Linux 是有班的。我是不是说过这事儿啊？原因很简单，我说我很难理解为什么用这个，因为。它的真正的占比非常低，在全球服务器占比可能只有1%几，就是所有的 Linux 当中占比1%几。那推这个东西唯一的原因就是什么？看起来更漂亮点，就这一个原因。那好了，推的有版本，然后呢，我们也讲 Linux，
加深。桌面图形端的使用方式，把 UI2 当成客户端来用，那是不是丧失了 Windows 所有优势？导致什么？学完之后说学过 Windows 吗？学过，哎，啥也不会，然后无法就业。这种东西其实说实话，我们一两个学校一两个人可能都改不了，包括咱们赵主任去探讨了说都改不了，他们的课程体系他也说他也很难，为什么？国家强制硬性规定，公共基础课必须学，而且要占更多课时。什么英语啊、马列主义啊、毛泽东思想啊、什么这体育啊这些东西没办法。所以呢，各位，咱们说，站得高一点了，跟这个或者说看得远一点了，真正为学生想的单位，可能就开始逐渐的像咱们这样跟我们之间做合作，哎，开始做这样的事情。但是不能掩盖什么，我们这种课程体系设计落后。但是我们说，对网络基础来讲，其实问题不大，因为什么？从它诞生之初，60年是不是出现 TCP 协议，到今天变了吗？一直说要变，一直说要来了 ，IPv6 是不是要来了？但是到现在是不是还没来？我们是不是还是在用这种东西？其实就算是 IPv6 来了，它改变了也只是仅仅 IP 协议，而其他的东西其实还是要遵守这种协议，听懂吗？因为变化太大的话，我们所有底层的建筑上全都重新来了，啥意思？欧亚大陆之间是不是加了这种光缆？啊，前段时间08年的时候地震，印尼海啸，中国房子外网是全部断掉，因为钢缆是断了，那东西铺设一下，重架一下，1年多。哎，各位，如果你把协议全部变掉，这些东西全都没有，这可能吗？不太可能，对不对？所以，但是核心内容，其实我说，所以我想，这种图啊，确实很多，我们看看得了。好了啊，就这意思。各位，有问题？很古老。好了，各位，有这样一个东西需要你看一下，什么？局域网的分类，我们有什么？以太网吧，以太网里面分为10 base、100 base 和1000兆以太网。这块的10 base、100 base 是不是指的就是带宽？2345是不是指的就是它的具体标准啊？我们原先还讲这东西是什么，后来发现讲完之后我自己都记不下来，太难背了，就这么着吧，知道一个100兆、1000兆就够，可以吧？啊，然后呢，是不是还有光纤的？啊，光纤的分布式接入了。而且有令牌环的，还有 ATM 的。ATM 啥？自动取款机是吧？不对，这叫异步传输啊！异步传输啊，不要乱来。这种东西还有吗？有的，有的。虽然比较古老，这种东西现在都还有。OK， 但是我们绝大多数现在都是，这只是局域网。我们现在局域网绝大多数都是什么？以太网。那公网，我们现在基本上采用的都是光纤固定 IP。明白吗？啊，其他的技术基本都淘汰了，有没有问题？好吧，这里说过了 IED 什么啊？中联，美国电子电器工程师学会啊，给我把它背下来啊！再说啊，这种东西都要背了啊。他负责开发了什么？局域网协议 ，OK， 好吧，就需要看这一张图，什么？我们主要用到的以太网是802.3，无线局域网是802.11，剩余这些东西全都没办法使用，没有，没有。有人说光纤，各位，你会在局域网内用光纤来传递吗？你想，这指的是局域网协议，听懂吗？啥意思？成本过高，短期之内没有可能。哎，各位，以后有可能吗？有可能吗？有可能吗？但是目前看是没希望。OK， 太贵了。我原先觉得那个什么，最早的时候我们是不是用的是拨号网络啊？后来是不是要拨号网络太慢了，是吗？然后我们是不是出现了 ADSL 啊 ？ADSL 网络当时是不是可以满足我们当时的需要了啊？但是我后来就在想，我说 ADSL 的网络以后如果用它取代，用什么来取代？当时我想的还是比较保守，因为我觉得光纤还是比较贵。我觉得当时用 ADSL 光纤直接取代 ADSL， 我觉得可能短期内实现不了。我想的还是其他手段，但是我们现在发现，我们现在。
明显的国家推动的是什么？光纤吧，是不是在不说光纤？所以啊，各位，我们其余的这种手段可能就逐渐的在消失。当然，我说的那个入户是公网，跟这个还是有区别的。OK，我们现在采用的就是两种，一个是什么？以太坊技术，另外一个是无线局域网。各位，你看一下你的电脑上面的标签，上面是不是也写了支持 IE 802.11，然后一般是 B 和 G，写了吗？标签儿这块的标签儿，如果你们是新的电脑的话，应该有，学校里面有。啊，行，这上面我的已经被我磨得看不见了，已经找不着了。但是，一般指的是 IEEE 802.11B 或者 G 斜杠 G，其中这个 ABG 指的是无线局域网协议的这个代数，A 类最古老，B 类和其次，G 类最先进，它的区别在于带宽。用，据说是我们现在的 G 类能达到每秒钟54兆 BPS 无线，OK，那 B 类可能是11兆 BPS，OK，我要没记错的话，因为这东西这种标准不是太常见，我就没背，没有刻意背。但是想说什么？我们现在的无线带宽是不是应该说是远大于我们的入户带宽？啊，所以它是足够的，OK，啊，听明白了，说明了我们现在遵守的其实都是这种无线局域网协议，大家都是一样的，明白？原先要想讲无线局域网，我们还画一个图，画什么图？到处都是网线，搞得办公室、教室里边乱得跟那个一窝蜂一样。然后呢，然后人坐在里边很头疼，那怎么办？然后是出现了无线局域网，然后呢，使用起来是不是很方便啊？现在不用画这样的图了，你们是都已经体会到了。但是，无线局域网要想上网，无线网络要想上网，我需要干嘛？什么意思？我们到目前为止对电脑上的这些东西来讲，我们常用的还是局域网协议，啥意思？我的光纤是不是还是要接在我的楼里啊？然后我们是通过遍布我们整个楼层的小无线局域网的 AP 接入端，然后最终是把它接入到它的那个网线上，汇聚到咱们楼的整体的交换机啊，然后是不是连接到咱们楼的主的网关路由器，然后是不是才出去？其实归根结底是不是还是一个光纤？但是各位，你的无线局域网的性能取决于你那个光纤接入器的那个 AP，那个 AP 的性能，啥意思？有没有觉得咱们整个楼的这个无线局域网基本上没办法用？因为是异常卡，知道吗？原因很简单，咱这个 AP 虽然买了很多，全部是家用 AP，它最多的连接上限大概是30个人，超过30人就会变得无缘无故的断线，然后无法使用。但是虽然咱们买了很多，是遍布楼都有。那个小的闪光的那东西，见过吧？见过吧？都有。但是呢，我们的人数量是远大于那个东西，所以导致什么？其实咱没有把外网楼宇的那个对外的光纤占了，没有，把谁给承包了？把那小 AP 是不是给承包了？能听懂我在说什么？所以，如果真的要做整个办公区域全部都要用无线来上网，听起来是不是很酷？应该是都是这样。那个 AP 的设备价格是非常贵的，要买专业机的。能听到，那个还是很贵的，所以反而是用这种东西，这个价格更便宜，最起码目前看，能听到我说什么？所以你们会发现，无线基本没法用，但是接了网线是不是速度还可以，对吧？